Rap 说的够溜。其实 Chris Wu 从解约到回国发展，这一路走的都非常艰辛。2007年，吴亦凡通过选秀加入了韩国 SM 公司，成为了练习生。经过四年的练习生生涯，2012年随 EXO 组合正式出道，开始以偶像组合形式展开活动。经过两年组合形式，解约回国单飞。回国后相继接拍了《有一个地方只有我们知道》《下有乔木》《老炮儿》《西游降魔篇》等。单飞后人气直线上升，拍摄的多部影片市场反响都非常不错。吴亦凡不止接拍了多部电影，还接拍了综艺节目《挑战者联盟》《72层骑楼》《中国有嘻哈》，其中《中国有嘻哈》节目以制作人的身份，犀利的点评，团队的打造给人留下了很深的印象，成为当时非常火热的话题。也有很多看完《中国有嘻哈》节目的人说吴亦凡不够专业，只是有点人气，在嘻哈方面根本就不行。其实就是当时吴亦凡的一句 freestyle 注定是一个站在逼格和流行夹缝之间的存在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每当吴亦凡用非常专业的术语在评价选手的时候，总会让人脑海中始终回想着吴亦凡的 freestyle， 这是一种特有的被他的专业折服的感觉。毕竟在韩国最好的公司当了四年练习生，一直专攻的就是 rapper。 在韩国娱乐圈竞争这么残酷，能顺利出道的又能有几个，所以不用质疑他的能力。吴亦凡坚持自我，正在用凡事 freestyle 衔接起流行和逼格的